为什么久咳的小朋友容易出虚汗？其实两者之间是有必然联系的。3月20多号搞了一次甲流，然后甲流之后呢，就一直断断续续的咳嗽。那我跟我出去外面跑了，冲澡完了，流了汗，出汗之后，但是在那稍微的动一下的话，还是蛮流汗的那一种。因为久咳必须，久咳的小朋友肺气耗散，就容易形成表阳不足，毛孔容易张开，风一吹邪气容易进来，就会容易引起咳嗽。所以治疗起来必须要把汗给止住，如果汗不止住的话，咳嗽就会反反复复。各位小朋友在治疗的时候，如果吃药期间咳嗽好了，但是出汗的量没有减少，说明这个疾病并没有断根，小孩子可能过1-2个礼拜又会马上咳起来。所以治疗的根本是要把脾胃调节过来，是要把汗给止住。在治疗的过程中，不要受风受凉，因为容易出汗的小朋友，风一吹，寒气就会容易进来，就会形成反反复复咳嗽。这个时候家长不要着急，继续可以吃止咳的药，吃中药止咳，然后继续调理脾胃，把汗止住就可以了。